水利一间知名客家料理餐厅，日前接受经济部商业署的服务业创新研发计划辅导，设计打造了用光雕方式呈现的互动式餐桌，让前来用餐的游客会当为桌顶的投影直接点餐以外，阁会当连接到水利一级敏感的景点资讯，更会当直接落订单，希望借此将游客引导进入各景点来观光旅游。用餐之前，先来欣赏一段以光雕方式呈现的点餐影片，其中也有动画方式呈现料理的制作内容，让第一次体验的用餐民众拢感觉真新鲜趣味。这是水利的一间餐厅业者，最近接受经济部商业署的计划辅导所推出的活动式餐桌。这边就是我们十几面最主要的食材，就是大骨汤。然后看出是什么吗？面条。面条。洋葱。那针对那个几个比较特色的餐点，我们用动画的方式来去跟这些来这边吃饭的客人做互动，然后告诉他们说有哪一些元素在里面，就比较用活泼的方式来做这件事情。那所以一开始在整个操作流程里面，就是我们会先设计那个小董，他先讲一下，就是欢迎大家来这个地方，然后吃的是客家餐。那接下来在动画的过程中，我们会有就是会有四道菜的那个动画。然后再就是，然后在用餐的过程介绍完之后，然后我们会介绍就是，我们主要出十道菜，然后这十道菜我们主要出四道菜的一些动画介绍，就这次的客庄十几面，还有恋爱苦瓜，还有梅子鲜鱼，还有结合吉吉这次的香蕉吉酱气泡饮。除了活动点餐以外，也特别设计其中有网站连接为民间乡直接订到水里的景点网站介绍，让游客在用餐时会当透过导览带领游客有更加亲切的小点旅游选择。然后透过这个过程，让他们更了解说，我原来我们周边还有那么多好玩的地方。那当客人看完这个动画之后，他们想问说，哎，那这边还有什么真正好可以推荐我买的？所以我们最后会有一个最后我们会有那个小旅行的 QR code 介绍。好，只要游客有兴趣，他可以直接扫 QR code 进去，然后游客可以直接更了解小旅行里面的每一站可以去哪边玩。好，同时间他也就是说所谓的同时下单。那我们发现，其实要让一个地方发展，事实上要打团体战。好，那我们周遭的乡镇，延伸到吉吉民间，我们发现它就是一个吉吉铁路支线的一个脉络，一个沿线。那如果我们可以把整个吉吉廊带整体发展起来，让沿线的每一个乡镇都能够做到在地发展的话，其实最后它的这样的一个效益也是回到水里来。返乡青年现在除了回乡打拼事业，也了解到串联在地产业整合资源的重要性。因此，这间位在水里小看知名度的餐厅业者，希望以此作为一个开始，欢迎有兴趣的景点业者都能当来询问了解。记者金山差不多。